那么你去一讲，等一下你要去第二场，你就去第二场。要去一三啦，不要去二啦，对不对？那么为什么一定要你去呢？为什么别人不可以去呢？要给别人有机会吗？对，那你说我是每个要我别送哦，我是这样的，我没什么用。没有，我是这样的，我别送了，我是啊，我要做完了。我讲，你听我讲啊。啊。我有遇过银子内阁，懂什么叫做银子内阁吗？哇，共产党的东西都讲出来了，银子内阁嘞，哇。已经是内定的，你下去哦。他跟你讲哦，那个 PIC 已经安排好了，我去第一场。那你讲什么话？那我告诉他吗？如果你要这样做的话，还是不要叫我，我跪下来吧。我一个这么资深的裁判，给一个一年毕业的裁判来跟我讲这句话，有他安排了，有他安排了。IC 已经安排好了，我确定。要这样嘞，判决三十年吧，有没有？好过嘞，我上啊，我24年了，我也是给人家安排。我是给人家安排吗？我是给人家安排的。对，要安排这东西耶。但是我不计较啦，你去。